您现在收看的是大彰化生活台，接下来为您播出大彰化新闻。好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日的开播大中华新闻，我是林桂英。今日是在新历的105年哦，4月25号，旧历的3月19，礼拜一。好，这新闻一开始，咱就用30秒的时间来看卖今日有啥物重要新闻。河北唐有利唐有利街一处13楼高的建筑工地发生地基挖空的意外，居民是真惊阁烦恼，要求包商先停工，查清楚原因了后，才会当来复工。彰化市嘉东王公庙的长寿俱乐部老人会工会员人数只剩233人，交济互助金的人变少，开的钱哦比收的较济哦，因此这老人会决定来改善。彰化县政府推动旱季中乱抗地管理计划，按1月份到3月份，总共通知500多位的地主，要来整理抗地环境，打造整洁的家园。好，来向前这新闻头起身哦，来看河北镇唐有利唐有利街，遮讲当伫咧起一栋这13楼高的建筑大楼，不过工地哦，却是汹汹来发生这地基崩起的意外哦。这两个哦，敢那一台车辆遮尔啊长的破空哦，和附近的居民是真惊吓，因为破空哦，里面体无到2公尺哦，这建设处哦，就先要求包商爱来停工补强，查明这个崩起破空的原因了后，甲修复方式哦，了后再当来重新动工。河北唐有利唐有利街65巷一位工地边啊，24号透早突然出现一个真大的破空，距离民众徛家无到2公尺，和居民非常的惊吓。加班也会担心啦，在这里工作也会担心。担心说，因为小朋友还有，对不对？安全问题呀、啊。当然是要做好设施是最重要的。镇长、里长等人第一时间到现场会勘，县员等各单位嘛陆续来查看地基脱坑的原因，初步研判是大量雨水冲刷以及钢板拍了无够深拢有关系。啊，看到这群呢，啊已经哦有吞哦几十车的接配落去，甲80几米的咱这南海矿落去啊吼，啊即卖还佫停了袂甜吼，啊所以呢啊。咱王伟立委呢，啊，甲我呢，啊，紧叫啊过来吼，甲这边遮个啊关心吼，啊来了解，啊，爱护咱百姓吼，有一个吼啊住的安全的空间。据我们初步的研判吼，是它钢板桩灌入的深度不足，哦，那钢板桩灌入深度不足的话，所以说导致说它整个支撑力没有办法延续，所以才会导致这些沙土呢，在大连续大雨的这个冲刷之下，会有一些流失，那流失的话就造成路基的一个掏空了。那这个部分我们会要求这个建商哈来改变它的工法，也就是说这个钢板桩事实上在这个工址里面是不适合的。那我们希望它来改变这个工法，来这个维护这边的工地安全。那一定要等到整个鉴定的结果，经过第三单位公证单位的鉴定的结果都能够确定这边的工地安全，我们才会同意它来做复工的一个动作。这位工地预定是要兴建13楼高、地下2楼的大楼，县府建设处要求包商先停工，确定地基脱坑原因，阁有修复的方式，才会当继续施工，以保障居民安全。大中华新闻，陈文清、何美采访报道。好，过来哦，来关心这彰化市嘉东王公庙社区成立的长寿俱乐部老人会，讲来传出这改善的危机。原来哦，就是因为这入钱的人数变少，这老人会要继续来集资嘛，真困难。因此哦，最后是归去规个会安尼放好倒，另外哦，将近300万的公积金，将依照年资分返去给会员。唔甘啦！摕到收到的通知单，店员写着将停办补偿金发放，或者70、80岁老大人感觉又搁生气，又搁唔知要安怎。因为因当初是加入的长寿老人会，为着就是希望会当欠一笔棺材本，想袂到即马将化为乌有。人愈来愈少啊，愈来愈少，你即马恋爱的人
长期买你嘛是会无个。嗯。你即马会员对无？嗯。会员即马伊若死亡去，啊来因领，啊领出去因领家属，就阁唔你来参加，啊唔你来参加所。愈来愈少啊！这是彰化市家东王公庙社区成立长寿俱乐部老人会，会员上座时阵有六七百人，运作模式是透过会员资助欠观察本。有诶，要往乡下要领讲好啊，那剩遐少钱，嗯，啊，则讲迄落讲无人要加啉，则讲愈少钱，也都大家讲啊，后无啊，袂晓散会迄落。因为时代的改变，新加入会员减少，长寿的长辈增加，会员人数只剩233人，互助金是入不敷出，因此老人会决定改善，把将近300万的公积金依照年资分予会员，每一个人会当领到3000至16000块。大专新闻中，梁中华采访报道。啊，那过来为着要来美化彰化县的环境，彰化县政府是来要求500多名的地主必须哦爱来整理这旱地抗地的环境整治哦。讲按今年1月份开始哦发文通知到3月份，总共有300多笔的土地，总面积哦大约有415个篮球场这尔大哦，全部是来完成清理，并无地主受到处罚。为了改善用地荒废的空地啊，造成环境垃圾问题，环保局今年开始推动垃圾土地管理计划，针对都市计划区内底用地的空地啊进行清查，而且发函通知地主改善环境。若是地主无依照改善通知书来完成改善，会依照废弃物的清理法，处以2000至6000块的罚款。第一波总共清查303笔的土地，伫咧通知地主以后，嘛拢完成清理，也就是无人防范。啊，咱环保局呢，第二月开始啊，为这个陆续呢来清查第一线啊，江美路、江乐路吼等啊，通知呢有529位的地主啊来进行改善。啊，咱第三月底呢来进行这个清查啊，所有的这个通知呢啊，拢已经啊完成这个啊改善。啊，整体的这个完成改善的面积呢，啊有17公顷这么多哈。环保局表示，这项计划一年分四季进行，分别在3月、6月、9月和12月清查。地主要做好抗地的环境清洁，若是愿意无偿来提供3年，给政府打造成绿地的人，就会得到地价税减免的优惠。大专新闻中，梁中华采访报道。新港乡新港国小推动这民主法治教育哦，学校是来举办这主题乡长的选举哦。学生是实际模拟竞选的过程，体会到民主法治精神。马上回来。县第一所全英语实验小学，欢迎国小1年级至6年级报名就读。玉山当铺，鹿港镇中正路332号，汽机车借款、黄金、名表，中小企业打借款、支客票还款，电话775591，电话775599。有线电视第一领导品牌，新频道数位有线电视。一则广告让您的知名度直线上升，接下最公道，效益无限大。广告透过专线711-9440，711-9440。
在新闻的现场，我是林桂英。明仔是拜二，嘛是旧历的三月二十。根据这通讯记载，明仔在位公伫正北方，好时是在去九点到十一点，下即个立刻甲交易。另外，有啥物代志是爱特别注意的，咱做回来关心。参里长段社工专题单元哦，这礼拜一要带乡亲来去回潭乡永春村，看村长哦陈三宏用心打造村内的环境，定期请村内志工打扫。更加大心的是，这村长哦讲惊村民上班的时间，加这垃圾车来收垃圾的时间未拄好，因此是主动自发哦，亲身到村民的厝内收垃圾，创造优质清气的居家环境。志工一透早的工课就为扫涂骹开始，大家真无闲，将永春村内垃圾杂草全部扫起来，维持田园的整洁。长期落来，嘛替村内环境整洁做出不少的贡献。啊，各位，阮跩志工甲村长，大家拢足配合的，吼、哦。啊，讲啊，我因讲过，我袂行，啊，我甲因讲，因袂紧来配合。啊，感谢咱这志工队的哦，真拍拼哦，啊，袂计较，袂啥，啊，大家真努力安尼。村长啊，做代志袂啊，叫人啊，伊真好养啦，甲叫，啊，就随来叫随来啦。啊，阮咧社区哦，啊，水沟共清便便啦，安尼啦。真好，像我托你讲咧，你叫啥做啥，做哪牛诶。那维持田园清洁，永春村长阁真大心，惊村民上班无时间担垃圾，拢会主动去村民的厝内收垃圾。大家一百休息了，拢过来捡吃垃圾。嘿，拢捡吃。嘿，啊，阁突然拢放伫遐，阮提个拢免烦恼，无垃圾拿倒。安尼哦。嘿哦，阮村里都好个。啊，你若垃圾无在倒，甲叫伊来加车。过年过节，我是家去咱清洁队借车。啊，总规村装修，哦，为关心着村民的问题。有当吼，一包粪扫放两公就生虫，啊，我着去甲阮队长招招讲吼，过年袂使粪扫放啊遐济，放啊济吼会生虫吼，卫生嘛无好。啊，我着去招台回收的车来甲担的，收收的规整个收收啊，啊，再甲踩喺阮的路边吼，等啊初五我再甲开清洁队安尼。垃圾里面哪有资源回收物，再搁豆豆啊来分类。哈，就杂碎啊，杂碎的意思，我大家袂安尼，大家要做安尼就对啦。这是咱土名咧讲的，啊，就用就猛捡猛捡，啊，呾困也袂起啊，是暗时有无？你无抓猛捡猛捡，啊，猛捡就我分了。我是来十八村无地切的啦，可以讲做十八村的楷模。你要做啥代志哦？看到吼，种为咱民众哦，大家伫咧咯，为咱村民大家服务真迄啰，有需要时阵你甲叫着哦，义不容辞啦。当期整顿村内环境，嘛来争取回潭十八村的老人聚会所。十八村的老人会拢来遮就发，要创啥拢来遮就发，要佚佗啦，还是要倒旅游，哦，啊，拢会来咱老人会馆伫咧。咧讨论啊，看要倒，安尼拢伫遮就发，安就对。啊，办活动嘛伫遮。啊，这运动器械，这拢咱村长乡公所一年有十万的，哦，啊问咱咧老人会长讲啊，这要所在要做一挂运动器械，阮老人会长拢讲好，啊好就甲建设，哦，啊这拢两年的中间一年才三只尔啦，啊两年就六只安尼，哦，啊就阮老人会长也足好参详的，蔡乌龙，啊讲后这边咱老人会。到三工啊，伊拢欢迎安尼。村内信用中心福德宫就拄好伫咧村长厝的边啊，对着村长来到遮，当伫咧环庙顶起，土地公伯啊真灵神，嘛来保庇地方村民。边面无迄条溪岸，
哦，无迄条路，啊，所以就是较早庙较低，啊，迄条路做落，后壁变成伫路下，逐工就那像讲车咧搞较唔好，等砖头，逐个砖头较唔好，所以就爱紧赶紧甲升悬。哦，啊，土地公伯也真兴，伊也嘛有来咧讲，有来甲咱村民托忙讲，哦，伊有需要庙爱紧翻较悬的，啊，伊坐伫路下，等砖头较无，大家较无好哩，嘿，有哦，啊，真兴啦。咱来甲求声，我感觉因咧村民来甲求声，拢有一个感觉，啊，不是来咧甲阿伯求安尼吼。啊，阮阿伯也外高呢，伊庙起落尔，会去咱会团，甲迄上经团来讲，伊有要爱一个上经的，吼，爱着去甲迄上经师弟也讲，啊，人个师弟着来问咱。花旦乡永春村长陈三凤甲志刚村民相处真好，长久配合落来，打造绿地活化，整理幸福家园，有我居民的向心力，和永春的居民享受快乐人生。永春乡长大恩。大中华新闻林桂英花旦采访报道。啊，那过来哦，来看这四月份是欢乐的儿童月，为着要来平衡彰化县内的养育囝儿资源，彰化县政府讲是来打造一台这载满幼儿佚佗物啊哦，以及这绘本的宝贝嘟嘟车。这台车哦，讲会开到这偏远的乡镇地区，让三岁以下养幼儿甲家长会当来遮借车甲佚佗，同时哦，嘛来免费提供幼儿工业发展体检甲幼儿照顾的资源。改造过火车顶端载满囡仔爱看的绘本、甲益智玩具这物件，这台敢若亲像是机动式的幼教资源保库，将会开始投入服务偏乡的行列，真幸运率先体验的家长拢真欢乐。因为它里面有儿童绘本，还有一些玩具之类的，像有一些家里可能就是比较没有办法买得起这些绘本或者是这些教具玩具的话，都可以，我建议可以来这边玩看看。消费处表示，宝贝嘟嘟车将在五月份开始以南中华的李林、德腾、宏远甲大城为主要的试营运乡镇，县内其他乡镇市嘛会当申请。我们成立了宝贝嘟嘟车我们宝贝嘟嘟车我们虽然有据点，但是我们认为说据点还不够，所以我们成立了宝贝的嘟嘟车下乡去偏远的地方来服务我们三岁以下的小朋友。那宝贝嘟嘟车呢，它就是一个行动的，里头有很多的玩具，包括有一台72寸的电视，很多书籍。那这部车呢，可以到任何比较偏远的地方呢，然后供儿童使用。消费处强调，这个宝贝嘟嘟车顶端除了绘本跟玩具以外，也会提供简单的幼儿发展体检跟幼儿照顾咨询的服务，同时也无定期来办理亲子活动，促销幼儿教育资源的城乡差距。大专新闻电视梁中华采访报道。新港乡新港国小推动这民主法治教育，举办自治乡长的选举。这个自治乡长候选人哦，讲是组织这竞选团队，透过表演政见的说明会等方式，宣传各种的政策理念，嘛来借由这投票等方式，让囡仔完整来熟悉整个选举的过程。新港国小落实民主法治教育，为着自细汉定根，学校举办自治乡长选举，全部过程拢模拟实际竞选、投票、开票状态，让学生深刻体验民主法治教育的重要，成为民主素养的好公民。我们所有的一个投开票的一个过程以及所有的道具，都是由我们乡公所的协助，让我们让小朋友能够以真正的一些选举的过程的需要用到的道具呢，都是真实的一个情境模拟。候选人的产生，整个竞选过程、海报、政见发表等等的所有过程呢，我们小朋友都是以最认真的态度去投入。那希望借由这个历程呢，都能够培养有民主素养、有政治素养、有守法精神的好公民。参选的学生组成竞选团队，在一礼拜内时间到各班宣传竞选政见，最后再个轮流上台表演邮票宣传理念。整个过程学习到民主选举的宝贵经验，就是到各班去宣传啊，
啊，有些证件也不是我想的，是同学老师帮我想的。我学习到了上台不要紧张的心情，以及治理的方式，还有团结合作的精神。我证件四是毕旅及校外教学地点能学生投票决定，这样在学习的过程中可以更加的快乐，就说可以自己去玩自己想要玩的设施，可以学习到比较多东西，去各班表演，然后希望大家知道这我为什么要推出这几个证件。学生参与自治乡长的完整选举投票过程，学习到民主法治的实际运作，透过一点一滴学习，培养宣传表达领导员能力甲优质的公民素养，达到顶尖的教育目的。大中华新闻陈文清新港采访报道。父亲节特别到啊，关于万千米又是特别邀请这六岁妇女朋友来食饭，为了这款妈妈，为着家庭辛苦的付出，马上回来。有线电视第一领导品牌，新频道数位有线电视。有了 Super MOD， 我家就是电影院。院线强档，周周抢先看，简单按一下，万部高清影片任您选。现在申办光纤上网 Super MOD， 让您免费看哦。详情请洽0809-009-658。专业的报道，开阔你的视野，最新最及时的地方讯息都在这。彰化人，我们一起关心彰化大小事。大中华新闻的现场，关于完哦，偌千米当年关怀六岁家庭，嘛受到这挂六岁富人人哦，这坚强的母爱来感动着，是特别邀请这十位六岁富人人做伙来吃火锅，大家互相加油打气，气氛是真温馨欢乐，嘛来提前欢庆母亲节。来自无共困苦生活的母亲，难得有机会带着厝内面的人做伙食一顿美味火锅，心情拢真欢喜。关怀偌千米，长期关怀弱势妇女家庭，特别邀请十位伟大母亲来用餐，提前欢度母亲节，好受邀母亲欢喜佮感动。我感觉就是我很开心就感谢那个议员都关心我们。议员。足好个啊，足够关心个啊，足有爱心个，啊，搁逐项拢足热心个，服务足好个，感动个，用要流目屎。伊阮个进前，阮翁有中风啊，爱甲人斗三工啊，嘿，足感动。赖议员表示，因有的是妈妈照顾性命身上囡仔，有的是阿妈照顾病囝甲孙仔，坚韧精神甲伟大付出，拢是予人钦佩楷模。透过参会，一方面予因勉励，嘛予因会当互相加油打气。哦，我这几年来吼，不断见了蛮多吼这弱势的家庭，而且吼，足侪拢是迄个妈妈吼，拢是单亲较侪啦吼。啊，甲因办吼，因聚会在一起吼，同桌啊，因啊有话通讲较欢喜，甲话就讲较靠家，然后甲家己的心情可以抒发出来，而且提早来庆祝一个母亲节，互因感觉讲，因虽然弱势，但是吼，咱这社会是温暖的吼，大家互相联谊，互相吼鼓励，互相勉励的是，我相信经过这届吼。因十个妈妈的相处吼，以后因若留电话啦，大家拢会变成个好朋友。咱无互表扬，袂要紧，啊，咱嘛是同款，作伟大的是咱的妈妈。
一般表扬的模范母亲当中，弱势妇女根本无闲接受类似的表扬活动。赖议员举办餐会送礼物，让因欢庆母亲节，散发着浓浓的社会温情，也传达无同意义的母爱价值。大中华新闻，陈文清、何美采访报道。好，过来哦，来看这热闹的宗教活动。花坛乡梅德村哦，当地主要的信仰中心民圣宫，利用假日前往报到定安宫哦，合作进香。结果有百外人参加哦，相当的热闹。当中哦，各有民意代表是搭着这进香香搭，甲担任前方队长前往参拜，替这庙会活动带来热闹的气氛。透早八点，花坛民圣宫妈祖婆以及进香香搭准时出发，展开一年一度的前往报到定安宫，合作进香活动。双溪民圣宫，阮是要报到定安宫，阮的左右合作，啊，今年第二年，参加的信徒大约一千人，啊，阮的家乡的历史是用个。妈祖支持宝贝吼，啊，决定今仔日吼，临时隔离吼，三月十八吼，啊，这个要登祖庙合作吼，啊。锣鼓喧天，炮火放甲闹得滚滚，千里眼顺风耳，替妈祖开刀拍头阵，甲组队伍是庄严闹热。咱民圣宫还佫有一个特色，就是咱的布架，咱的天上神庙。这布架天上神庙，迄是伫咱古早的时阵，咱才是庄内才是大，为咱大陆不能甲宝贝甲请倒来。即使讲咱全台湾全省唯有一尊的咱的布架天上神庙，啊，再欢迎咱这全国这乡亲士大，啊，会使来咱们花坛、咱文德村、咱白山区、咱的民圣宫来甲咱的天上神庙来甲咱上香，啊，都比咱的大家拢会使顺顺利利。民圣宫妈祖前往报到定安宫，合作进香，进入第二年，信众虔诚参与，麦当算是花坛乡文德村规村的大代志。天上千庙的圣诞，比咱生的日也搁较大，真大个日，啊，邀请大家来甲咱到咱庙里到老爹到拜拜。甲做进香，等来到花坛时阵，花坛乡内十间大大小小庙宇拢前来接驾，信徒恭敬参拜，嘛来表达对妈祖婆的敬意。大中华新闻林桂英花坛采访报道。明仔方面离开哦，各地拢是好天到侪分的气候哦，但是北部甲这东部地区哦，中昼过后可能会来出现这局部的雷阵雨。拜三拜四哦，方面会再度来影响着咱台湾哦，因此各地区哦，这落雨的机会会来增加。气温方面哦，拜三进前这气温拢会偏高，拜四到拜六哦，受到东北季风影响，这气候会较凉凉哦。以上就是今日的大中华新闻，感谢乡亲的收看，我是林桂英，那明仔再讲一个时间，期待再相会。让您的知名度直线上升。
自驾追公道，效益无限大。广告客服专线7119440。